阿祖不小心把鸡蛋打翻在地，鸡蛋瞬间就被炽热的地面烤熟，不远处一声巨响，马路中间的地面开始破裂并隆起，一个被烧得赤红的煤气管道挤了出来。阿祖意识到大事不妙，急忙驾车离开，然而身后一团烈火已经从地底冲出，像龙卷风一样吞噬着两侧的建筑。阿祖凭借着灵活的走位在街道上急速逃生，两侧的高楼就像多米诺骨牌般纷纷倒下，后面的这辆越野车被阿祖挡住去路，下一秒就被倾倒的建筑砸成馅饼。终于阿祖来到了一架大桥上，车里的温度计显示外界的温度逐渐降低，说明外界已经安全了，阿祖这才放心来到车外。此时后方的城市早已经被烈火所笼罩。三年前全球各地灾害频发，飓风、洪水、干旱无一不侵蚀着人类赖以生存的家园。17国科学家联合研制了一个卫星网络，几千颗卫星围绕在地球表面，用来控制地球上的气候，从而预防自然灾害发生。就这样，人类还算安稳地度过了三年时光。这天，一队士兵在炎热的沙漠里发现了一个诡异的冰冻小镇，小镇上所有的东西都被冰封，人也不例外。这个士兵只是轻轻触碰这个人的手指，整只手竟直接掉落。专家小组随即对其展开调查，经排查发现是卫星网中的一颗卫星发生故障导致，随即召回故障卫星到空间站进行维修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就要出意外了。一位检修员刚刚把新的硬盘装入卫星，走廊两端的门便诡异的关闭，然后窗户突然破裂，检修员瞬间被吸出窗外，饮恨西北。专家小组意识到是有蹊跷，于是找到新网的设计者杰克来调查此事。然而事情并没有这么顺利，杰克刚来到空间站内的故障卫星跟前，控制卫星的机械臂就突然失灵，360度疯狂旋转，撞到墙壁上瞬间报废，卫星里的硬盘也全部被烧毁。就当众人一筹莫展之时，其中一名科学家提供了一个线索，他们通过查看监控录像发现了一块硬盘就卡在空间站的通讯塔里。杰克顺利地拿到了硬盘，可就在返回途中，杰克的氧气瓶突然漏气，整个人在空间站外横冲直撞，眼看就要飞向月球，幸亏抓住了线缆才得以保命。安全回到空间站内的杰克终于意识到这一定有人捣鬼。而此时中国香港的郑教授也发现了先前的灾害是有人故意为之。你敢相信这是地球几年后的样子吗？人类的大肆破坏环境导致了各种各样的自然灾害发生，洪水瞬间就淹没了整个曼哈顿下城，热浪导致新德里200多万人丧命，寒潮顷刻间就能把一片沙滩变成冰雕。全球的科学家合作研制了新网，用来应对这些极端天气。然而最近新网却总发生一些怪事，先是沙漠里的村子被冰雪吞没，之后是检修卫星的人员离奇死亡。中国科学家郑教授发现了这背后可能是人为操作，于是他赶紧打电话给新网负责人马克思。然而就在郑教授赶往华盛顿的途中，身后一个壮汉直接把他推向马路中间，汽车飞驰而过，郑教授瞬间被撞飞。临死前，郑教授说出了他查到的线索。为了破译宙斯密码，马克思找到一名顶级黑客，正当他们准备黑进系统的时候，却发现系统竟然被加密了，只有高层才有权限进入系统。马克思找到身为总统贴身保镖的女友，凭借着高层的身份成功进入了系统。然而他们诧异地发现，竟然有人操控着新网，随意改变全球的气候，以此来攻击相对应的城市，之后再通过篡改数据伪装成系统故障，天衣无缝地瞒过所有人的眼睛。与此同时，新网设计师杰克也找到了检修员换下来的芯片，通过查看数据发现了芯片中竟然被人植入了病毒，此时的新网俨然已经成了幕后黑手的制胜武器。这边马克思等人也终于弄明白了郑教授所说的宙斯的真正含义，他们发现系统里有成千上万的风暴模拟，几乎覆盖了地球上所有的城市，灾难一触即发，全球范围内爆发了一场绝无仅有的地质风暴，鹅蛋大小的冰雹突然袭击东京，街道瞬间乱成一团，寒潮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从海面席卷而来，短短几秒钟，整个沙滩就被变成一座冰城，空中的飞机受到影响直接坠毁，百米高的海浪冲向城市，一栋栋高楼被淹没在洪水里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新网系统被人植入了病毒。如今只有重启新网才能解除地质风暴，只有总统才有重启新网的权限。为了接近总统，马克思赶紧找到国务卿，然而国务卿却禁止马克思将情况告知总统，劝说无果后甚至在背后向马克思开枪，马克思这才恍然大悟，国务卿就是那个幕后黑手，他打算取代总统的位置操控整个新网系统。也就在刚才，
国务卿偷偷启动了太空监测站的自毁流程，空间站一旦被毁，星网便不再受其控制，彻底沦为他自己的独家武器。此时最危险的便是正在体育馆做演讲的总统马克思，把情况告知了身为总统保镖的女友，女友强行把总统带离体育场。起初总统还不相信，可车子刚开出来没多远，后面的体育场就被雷暴击中，瞬间爆炸。女保镖驾车在街道上飞驰，无数道天雷几乎点亮了夜空。这时国务卿派人前来追击，这个塔吊瞬间倾倒，追兵直接被拍成馅饼。这边国务卿举起榴弹炮直接把车子炸飞，好在他们预知了国务卿必定留有后手，提前下车。国务卿成功被捕，可此时空间站自毁程序已经启动，星网的攻击也逐步展开，各种灾害陆续降临。空间站里的科学家们成功乘坐上逃生飞船，而杰克却选择留下，因为他得在空间站毁灭前重启星网，而重启只能通过手动的方式。他来到控制室，门却已经上锁，正当绝望之时，女科学家赶来，终于他们成功拉动重启开关，星网的攻击也随即停止。可此时的空间站已经进入自毁的最后阶段。二人趁机钻入了一个闲置的卫星中，成功返回地球。